乡亲啊，继续要来讲，今年有这个新冠病毒的疫情，加上秋冬流感的季节就要来了，真侪民众会惊，开始咧问讲，什么时阵会当做这个流行感冒的预防射？若是伫咧英年这个时阵，最负的预防射拢也无民众来注文，但是今年无共咯。虽然自费的一剂都要大约1000块，已经有100人来注文咯。啊，今年605万剂4价的这个公费的疫苗，提早伫咧10月初5要开始来注，有符合资格对象：第一，6个月到18岁；第二，50岁以上；第三，高风险的慢性病人；第四，罕见疾病患者；第五，有心大不倒的太太；第六，厝内底有6个月来幼囡仔的父母，拢会当免费来注预防射。注射疼甲想要哭，要不即摆若无车通注，恐惊会搁较想要哭。疫情还未结束，秋冬的流行感冒季节要来报道啊！就管宣布全面备战，公费流感的疫苗10月初5提早注射。因为今年的疫苗的供应一开始的时候还是看是比较正常一点，所以今年我们是对这些优先族群的都全面开打。包括6个月到18岁民众、50岁以上的大人、高风险慢性病人等，有9大类公费疫苗，这个注射的对象全面开放注射。啊，若无符合公费注射资格民众，嘛使自费去注射。往年到这个阶段，我跟你讲啊，没有几个人预约的。今年到这个阶段，已经有几百个人预约了。那我们也鼓励各位如果有民众虽然不符合这个公费流感疫苗的施打对象，但是也可以自费去打。疾管署鼓励民众家己开钱去注诊所注文，要注自费疫苗电话嘛接未煞。提醒乡亲会使早健保卡去病院、诊所还是卫生所注流行感冒疫苗，保护家己，嘛会使保护别人。